大家好，超级台风要来了，直径达1300公里左右的超级台风巴威逐渐逼近我国。中央气象台7月7日消息，巴威最大可能会在11日白天擦过我国台湾北部沿岸，11月下午至晚间以强台风形式将登陆我国的浙闽交界一带的海域。现在大家都在做一切有必要的预防工作，路边的树枝该清理的清理了，还有固化阳台玻璃，给水库放水、囤食物等等，大家忙得不可开交。一起来看看现场吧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呦，我的天哪！这叫什么事儿啊？大家都来！我操，兄弟们，蜻蜓低空飞行，蚂蚁集体搬家，小鸟满天乱飞。这次的18级台风巴威是要摧毁这个世界吗？最近就先不更新内容了，发个平安保佑主播，别等会儿被3级风给吹飞了。看天气预报说，本月的11号、12号那个超强的17级台风要从我们浙江登陆。你看，为了防止这个花盆的倒伏，在网上学了这个，就是说把花盆捆在这个垫子上，因为这个垫子面积大嘛，面积大它可能就真的很难吹倒。应该这个办法应该不错，到时候那个也见证一下，看一下会不会倒。这2天的天气都看了吧？台风巴威或将直接登陆浙江，然后这2天再给基地里面的树做紧急的加固工作。这些原来有支撑的，再给它打一道支撑，紧急加固一下。原先做了加固的，再检查一下支撑感，然后可以的话再多加一道支撑。那些已经测了支撑的，再重新给它支撑上去。希望这个风不要吹得太猛，更希望能够顶过去啊。未来2天9号超级台风巴威要登陆浙江、福建了。作为一个广东渔业爱好者，我们来说一下你们的果树如何防范一下。首先一定要及时关注台风动向啊！如果说台风真的是路过你那里，地栽的大树把侧枝全部给剪掉，留一个主杆就可以了。如果是盆栽的，能修的修一下，不能修的话就像这样，把盆放倒，风往哪边吹，树它就往哪边倒，这边垫好个瓷砖，避免它摇摆。对于那些高楼种植的花友以及果友，阳台的花卉一定要全部清理下来，不要放到阳台里面去。有落地窗的不要去围观台风，避免窗户爆裂，整个人吹下去啊。那么后期我们食物方面的话，我们囤好泡面、面包、火腿肠、矿泉水，因为后期容易停电，所以生肉类的话不会去囤，以及一些医疗的包扎用品、消炎感冒药之类的。另外厕所方面的话，我们要把那个水多囤几个水桶，后期洗漱以及冲厕所可以用。有车一族的话，把车停到那种楼上停车场，不要停在那个低洼地区，也不要停到大树底下，因为风力比较大，大树容易断。那么最后奉劝一句啊，一定要及时买好食物。未来2-3天17级台风不是开玩笑的，大树都能给你吹断，那几天不可能有外卖的，就把自己饿到了。国家海洋环境预报中心于7月7日展开了预办，于8日发布了风暴潮蓝色预警，近海域中，浙江、福建将出现5到8.5米的巨浪到狂浪，最高预警级别可达红色；上海则出现2.5到3.7米的大浪，中心最大风力达16级以上。
巴威将逐渐逼近沿海。巴威强度大，能量足，且维持超强台风的长时间。从气象卫星云图上可以清晰看到，巴威风眼清晰文圆，中间云居密实。中央气象台台风首席预报员向纯仪表示，巴威如此猛烈，是因为它具备了形成超强台风的所有有利的条件。专家解释，首先，在进行的路径上，热带海面高温为台风发展能量补给提供了有利的条件，其次，持续稳定的水汽输出，源源不断地向台风中心输送能量，使台风环流始终保持着旺盛的状态。此外，当前的高空辐射条件维持台风内核结构的稳定，利于强度维持和发展。预计11日下午晚间将在浙江一带，巴威将以每小时25至30公里的速度向西南方向移动，强度变化不大。可以明确的是，巴威登陆时的强度很大，风雨影响不容小视。台风来临前，这几天浙江主要是副热带高压为主，今日最高温在36到38度，局部能达到39度，晴到多云为主，热的时候是真热，午后到夜里，部分地区会有分散性的雷阵雨，来得快，走得也快。在往后几天，台风影响的消息开始更加紧密了。根据最新路径判断，也存在着另一种说法，在11日到12日上午，于浙闽沿海登陆，还有一条折射的可能性，直接登陆浙江沿海。天气预报里写到10日夜里到12日，浙江部分区域有暴雨，局部有大暴雨。和高温比起来，这段时间的风险并不在于热不热，而是在风雨来临前，你能不能按时的出门，能不能把车停在合适的位置上，能不能按时计划在台风来临前做好一切的准备工作，就不会被天气的变化牵着走。浙江海事部临时防范部门紧急响应到，目前辖区有118艘公船泊位提前移到了安全水域避风，201个沿海水工程停工，546艘施工的船舶全部撤往避风港水域。你要是去问海上施工的人，普通人最关心的不是台风这个名头，而是什么时候停，什么时候撤。后续根据台风动态和海上出现的调整，海岛游的出行热度还在，遭到停航，行程往往要重新安排计划。路上看海事部门的工作，你会觉得像一道流程，值守要跟得上，设备和船体结构要查，锚泊设备要排，引弯要整改。对施工的船舶和无动力的船舶，要求提前做好规避台风风险，去到安全的锚地水域避风。就像杭州湾大桥这种重点工程建设项目，重点是有人员撤离，设备加固，这些动作都要先到位。沿海项目的工程围挡会更频繁，正是会有人提前把该搬走的东西提前搬走。到了10月日里到12日，暴雨和局部大暴雨会把这些事情往更难的方向给推。最有效的安排往往不是等，而是把自己掌控的部分提前做好，到台风真正来临的那一个，东西便会更密，路上便会更难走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安全，生命最重要，减少财产损失。我们会持续关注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的关注，谢谢。